做些那个自己这些唱是专唱，对，点一点高声，两两，不会啦，什么牛大，还是这种，是放松的，用强调声完，这样子，就是每次到就是。完整的，它是哪方面的？三部的，但是正常的三部的，我们已经有买的我没买，但是我们没有买的我买齐。我又打了第7台，那其他还没打，因为我们现在宿舍要搬家，所以有限制。是，好啊，谢谢，感谢你。那我我等一下练歌之前呢，我会先去跟大家讲那个实践，因为有的地方的图音要更正，更正完之后才开始练这样子。254。然后第二首好像没有听过，第二首是623。623可能你先两首都先尝一下，这样子。那我们直接开始来。直接开始。平安。平安。咱看迄个日子正史吼，但是咱历史的进程，咱先掀开上第10条界第11页，上第10条界第4界。第4界你看倒数第4段吼，第7日就捡吼，毋是就刷。第7日就捡，咱参过来读这句好无？第4日来，第7日就捡，是按捡一个捡吼，毋是刷，因为上帝做工是无刷，伊是捡尔吼。第4日是按捡日吼，所以咱看咱
倒边的迄个白位置，咱看伊嘛是写票吼，所以咱爱统一咱小等来讲这个上第10条开始，咱这边就要讲第7字就票吼。好，咱即摆开始来练姓氏，请咱先开姓氏第254，伊读册咱经过者，咱先听抒情来单一遍。
天门地路下来，门内路上无真多人，爱人艰难，小行到旁。第一站，爱到天堂，需要着你，不着因心嘴目甲耳，各项所做拢照法度，约束失情，无得错误。第三站，无得贪财，金运保气，无得害人，利益家己。你较毋通讲白茶话，无怨自大，无故事细。了我来，了我因心着变嫌比，着变嫌比，着疼别人亲像家己，着来服侍真我上帝，着报耶稣为是第50。可为咱人常常软弱，爱命天路费来回着，恳求上帝赐我信心，赞叹一件好事到尽。咱今日练习到这。各位兄弟，大家平安。请咱即时备办心来准备今日主日崇拜，请咱袂倒走到。主啊，我要伫万百姓的中间感谢你，伫列邦的中间唱歌学乐你，因为你的慈爱大到拄天，你的诚实到穹苍。上帝啊，愿你权大盘过这个天，愿你的阳光盘过全地，
即碟咱要来唱圣诗，圣诗第254首，圣诗254首，基督做咱坚固根地基，真中触角就是伊。圣主所选实在宝贵，连结圣会归伫伊，永光圣城拢袂废去，坚心信靠免摇移。请咱起立来吟全首254首。咱要来信用个别，用上帝的10条诫，伫圣诗的头前第10页，显着咱三角来念上帝10条诫。圣诗头前第10页，第一诫我以外毋通有别个上帝。第二诫，毋通为着家己雕刻偶像，无论天顶、地上、甲地下水内所有的物，拢毋通做因的像。毋通敬拜伊，也毋通服侍伊，因为我耶和华你的上帝，断无容阮用别个上帝匹配我。怨恨我的，我归伊的罪，对爸囝到3、4代。我受我诫命的，我施恩予因，直到千代。第3诫，毋通滥散称耶和华你上帝的名。因为滥散称伊的名的人，耶和华一刻无掠伊做无罪。第4诫，着记得安息日，守伊做圣，6日内应该着活。你一切工，独第7日，就是耶和华你上帝来守安息。即日你甲你的囝、查某囝、奴仆、女婢、精生，以及踮伫你中间的出国人，一切工拢毋通做，因为6日内耶和华创造天地海甲其中的万物，第7日就休。所以耶和华赐福伫安息日，守伊做圣。第5诫，要孝敬你老爸、你的老母。互你的日子伫耶和华你上帝所赏赐你的地，得到久长。第6诫，
毋通害死人。第7戒，毋通行奸淫。第8戒，毋通偷盗。第9戒，毋通做假见证，陷害你的厝边。第10戒，毋通贪你的厝边的厝，也毋通贪你厝边的某、奴仆、女婢、牛、驴，以及你厝边一切所有的。请坐。接着咱要来启用，伫圣诗后壁面启用面第10篇，启用第10，圣诗后壁1013页，显着咱三角来启用1013页，启用第10，记载伫诗篇27。上主是我的光，我的拯救。上主是我性命的保障。虽然歹人攻击我，对敌吞食我，虽然大军阵营包围，虽然对敌发动战争，我对上主求一项代志。我一世人踮伫上主的厝。我拄着患难的时，伊会甲我放伫布边内。伊互我放伫石盘顶。我要伫伊的布边欢喜献祭。上主啊，我求叫的声求你听。你对我讲。上主啊，我来朝见你。求你毋通受气赶你的奴仆。拯救我的上帝啊！我的父母若气杀我，上主啊，求你指示我应该行的路。毋通照你对敌的心愿，甲我交互因。我深信一项事，着信靠上主，信靠上主。即日，请咱三角额头来祈祷。亲爱的爸，阮感谢你，你圣的日虽然有风雨，你有阮平安来到你的圣殿，要来敬拜主你。你是起头的，也是落尾的。耶和华，你也是阮的大牧者，阮拢无欠缺。用别的神要替候耶和华，伊的忧苦也被拿平天。论到阮人的日子，亲像草，经风一吹，伊的原位就袂过认得伊。总是耶和华的慈爱归伫敬畏伊的人，伊的公义也归着伊的行行顺顺，就是照伊约安尼来行的人。阮的兄弟当中，刚才有辛苦白疼，有病毒的搅扰，甚至伫厝无法度来到教会做礼拜。愿主你的圣灵共阮引带，无论遮伫逐个所在，若仰望主你的，拢会当得到安息。阮也有讲袂出的吐气，愿主你的灵临在伫阮，无论透过阮的工作，阮厝的大大小小，阮所关心的代志，拢会当伫主你面中得到透放。阮也看见，即个世界也有战事悠然咧发生，民讲大民，国讲大民，敢若有被一掉头，就是世界末日。愿主你的临在会当互和平、仁爱伫遮个世间。阮也看见阮政治的元素，伫阮所徛起的所在，也有侪的事项。愿主你的怜悯，互人民甲人民的平安、和平、有公义伫遮。阮也相信主你永远掌权。阮今日真欢喜，有地牧师伫阮当中要透放主你的信息。你的话要真做阮的帮衬，你的话一开帖，就要发出光，也要互共人通达。
阮要将你的话放伫阮的心里，免伫阮得罪你。阮听你的信息，过当照安尼来准正来行。今仔日也是纪念主日，伫文字事工的时，阮也看见世界侪的事项，阮就知人要活，毋是无饼通食，嘛毋是无水通啉，乃是欠着主你耶和华上帝的话。这个话要通过网络，要通过文字，要通过兄弟奉献甲祈祷，伫遮来会当将这福音传到真正需要你的人。愿主因的仰望伫主你的面前，得到主你的接纳甲你的怜悯。阮也少年，阮无伫阮当中的兄弟，无论因啥物事项，也是有侪侪的导合，愿主你拢甲因伫咧，同时也赐福阮来到你的面前，照安尼来行，平平拢会当得到主你的保守甲看顾。阮的礼拜短时间，对头到尾拢有主你的看顾。阮安尼伫面前献上阮的祈祷，拢是要奉靠主耶稣基督圣主名来求。阿门。一条赞美圣歌队，咱着对基督的恩典得到合一，是咱请圣歌队。咱感谢圣歌队用水的声带咱来敬拜上帝。咱即条要来读圣经，记载伫新约使徒行传15章第6节读到11节。使徒圣经第15章第6节到11节，和本185页，汉语本150页，现代译本209页。跟着我来读。使徒行传第15章第11节，第6节要读到11节。第6节，使徒长老组织参详即节事，已经辩论久久。彼得就起来对因讲：“列位兄弟啊，恁拢知影，知早上帝伫恁中间经活。”互外邦人对我的喙听见福音的道理来信，搁捌人的心的上帝甲伊做干净，用圣神赏赐因，亲像赏赐咱一样，无分别因甲咱，是用信清气恁的心，当声事赐上帝，用咱的主甲咱所背白的未白的担，下伫新学生的颔棍啊！
咱是对主耶稣的恩得救，亲像因一样，这是咱所信。但圣经看到遮，一点，咱要请郑牧师来甲咱证道。第一幕是咱拢是这样，咱真欢喜吼，因为牧师伊也是退休，即摆还佫伫通宵教会，伫通宵教会10几年吼。我拄则甲伊讲，着伊原还佫伫遐咧服侍吼。咱真欢喜会当即个真好诶机会，伫文字中间会当请伊来到咱中间，咱是请郑牧师来证道。各位兄弟平安，真欢喜会当利用即个文字时间来到咱的教会。我即阵还佫伫迄个通宵教会，我是退休以后才去读神学院的，所以15年7个月吧，我就佫一摆退休啦吼。教会讲无你着佫甲阮斗3工。所以原则上是2年啦吼。我讲好啦，反正咱就也无佫特别的代志嘛。我上班的时，我是伫台北大安教会，我做执事。所以我就50岁退休，拄啊一个工作大概26冬啦吼，都会当退休。退休的时就去读神学院安尼。所以我这反正是因笑我讲是逃兵啦吼，逃了几十年这个照等安尼。我想不管如何吼，咱会当伫上帝的国度内底敬拜伊、侍奉伊，这是一个真好的福气。我会使调迄个9点，我想讲10点啦吼，到底安怎我毋知影，毋捌来过。对后山皮坐捷运就过来吼，早9点就到去，真欢喜看到咱的圣歌队咧练歌啦吼。通宵嘛是有圣歌队，但是无指挥，阮无指挥阮无迄个人才啦吼。像今仔日礼拜，阮嘛无司琴，因为阮的司琴吼，少年的伫台积电，所以做2休2，做2休2，所以规尾定定拢会用迄个细型的教会甲大型的，也是讲甲台北的教会，其实无啥共款啦吼，无啥共款。我嘛会利用即个机会转来看卖一下咱的一寡教会吼，生做3型的，嘛有大间细间安尼，真济我拢一派我就去安尼啦吼，所以嘛真享受吼，嘛真享受。这是做牧者吼，嘛是真趣味的一个部分啦。请咱三甲码头来祈祷，感谢主，你的恩典满满，人民固守帮助阮，互阮真正有福气进入你的圣殿来敬拜你。恳求特别上帝，你的圣神即时甲阮同在，帮助阮今仔日的敬拜，成做芳芳的烧祭，到伫特别上帝你的面前。阮安尼祈祷，拢是奉主耶稣基督圣名，阿门。有一出印度片，伊的名叫做《厕所》，一个婚姻的故事。描写一对青年结婚，伊的太太为着要上厕所所引起的家庭的风波，差一点因两个就离婚。原来查甫的家庭无厕所。我先问一下吼，咱啥物人厝诶无厕所？这是几年前的电影啦，但是原来是现代吼。女的这边家境较富裕，所以伊从细汉就生长伫有便所的家庭。咱台湾差不多以前可能农业社会，咱的房间内底点菜是流桶啦吼。暗时使用，下早时就将你暗时的遮个物件拢甲担对迄个田的去做肥料，总是伫厝的外口有起便所。我是彰化人，阮外公伫鼻头，彰化鼻头。阮外公的厝
就是安尼，你都爱走去外口，吼。迄个时阵就农业社会嘛，农业社会。印度庄脚的家庭足少有家己的厕所，也是公共厕所。查甫人通常拢伫因兜的门口，就解决啦，女的因爱伫清早天还未光，也是迄个傍晚日头落山以后，因会招一阵，摕着迄个煤油灯，行路去迄个郊外的路边的草丛去便所。印度的草丛内底嘛有蛇，嘛有鸟鼠啊。我嘛咧想电影咧做吼，我嘛咧想讲，迄工若食歹腹肚要安那？这是一个代志。也是讲，伊的城镇人口愈来愈侪，伊就爱阁行阁较远，安尼要怎样解决？总是厝内无便所是印度的文化，咱可能毋捌想过啦，毋捌想过。即个新婚的妻子，伊要求伊的丈夫伫因兜的门口的迄个空地起一间便所。这个丈夫伊的老爸提出这个要求，这个老爸足生气，连这个新妇煮的物件拢毋食，认为讲传统的印度文化就是安尼，是安那？因为那个厕所咱放出来物件是属于迄个不洁净的嘛，对无？你放出来拢不洁净，不洁净的东西怎么可以留在家里面？这是因的文化。印度人食饭拢用正手，倒手是处理排泄物的手，是垃圾。所以这个丈夫为着要解决伊的太太要去便所的问题，甲家己的朋友因着讨论，朋友提供一个真好的意见。伊讲有一班火车，每一天下早拢会经过一个所在，会停留7分钟。所以这个丈夫真欢喜，对迄天开始，伊拢骑奥多摆载因太太去火车内底上厕所。火车搁较安那内底有厕所嘛，对无？咱的火车嘛拢有厕所，不管你是区间车、莒光号还是迄个自强号，拢有厕所。上完厕所太太当然真欢喜啦，印度的小地方的火车站会当自由进出，无亲像台湾的差不多所有的车头啦。我的通宵是我那小车站，但是你要入去嘛，要比者才会当入去，嘛袂当互你安尼随便讲你行对倒位出来吼。即摆台湾的迄个铁路大概是安尼，一直到一摆，伊的太太上即个车厢，即只车厢的厕所都有人伫内底，所以伊就爱阁行去另外一个车厢。要行到车厢的时，就有厕所，但是要出来的时安那，外口去互迄个有人放物件甲挡掉咧，一声要安那，火车就开始开啊。电影看到讲。太太徛伫迄个火车的门，当然迄时阵毋是像咱讲咧，带一关起来你拢袂当开，就拢会当开会当开的时即阵的莒光号可能有的也会当对内底开啦，有的是规个拢互你袂当开伊就看伊太太看先生，先生看太太，火车就开去。所以这件代志，互这太太决定要分居回娘家。这丈夫为着要挽回自己的婚姻，伊阁去偷迄个流动厕所。流动厕所，电影内底流动厕所，甲咱即阵的外口流动厕所同款，一间仔囝迄种叫人抓着，就爱关监狱吧妻子就去保因先生出狱，所以决定法院提出。离婚的诉讼，原因就是家里没厕所，安尼我嘛毋知影咱台湾应该无人离婚诉讼是用家里没厕所做原因的啦这个丈夫村长甲村民大会反映，
应该咱伫咱的村的内底起公共厕所。总是村长甲大部分的男性用文化甲宗教的信仰的理由反对。伊讲连开会的女性甘愿嘛忍受即种无便所造成的无方便，所以政府就往印度的地方政府的首长反映，结果伊嘛真牛吼，伊去查着讲，遐政府都编每一户起便所的经费，啥那拢不见了，这一定是首长贪污，所以伊就要控告首长贪污。这首长嘛真冤枉，伊讲资料都摕互迄个看，伊要证明家己的清白。讲每一户拢有转因领钱，领即个起便所的经费，结果每一个家庭拢无起便所，拢伫因的店面、门面、厨房、其他内底做建设，就是无人要起便所。印度的新闻因嘛真会晓找题材开始报即件因为要起便所造成的离婚的事件。甚至伫法院等待开庭迄天，就拢去。同一个时间，即个首长嘛感觉伊真委屈，所以就下令伊管理的这政府机关的男厕所关7角，要互查甫的知影讲女性无便所的无方便。然后伊阁命令毋准即对迄个新婚夫妇离婚啦。伊嘛阁拨经费伫逐个城镇起即个公共厕所。即个少年的即个丈夫，伊伫即段时间伊嘛无顾因老爸反对，伫甲因朋友去买建材，伫因兜的迄个空地门口的空地起一间厕所，起好后。因老爸找人来破坏便所，这嘛真趣味拄好，因毋是干那住1楼了，1楼嘛有2楼，这阿嬷就是即个阿嬷，伊第2天的透早要对楼顶落楼梯，要出门去便所，就规定拢招咧爱去便所嘛结果跋一个。跋倒骨折，这老爸甲老母扶起来，老母就即个阿嬷要求伊的囝扶伊去门口迄间便所啦。破坏是破坏啦也会用的啦。已经无办法行路去郊外，去甲迄阵去上厕所。这时阵，即个做老爸才知影，才因为家己的老母的需要，体会到家己厝内。有便所的重要性。伊讲后来电影做啦后来即间便所除了家己用，嘛提供互附近的人来使用，搁较救着因兜因囝甲新妇的婚姻。来，牧师问恁，有听过无？电影大概无看过吧？这真正是电影印度片，印度片。牧师要去纽约时我拢毋捌困啦。我若上飞机就开始看电影，所以迄天看7出，7部电影7部电影，这是就上好看的先看，看到尾讲，这哪会啥物货印度我毋捌去嘛，所以咱就看卖者，结果看会感觉真趣味我嘛咧想呢，这真趣味的代志要安怎用伫迄个啥讲道内底应该无半个牧师讲过即种的吧？你若即个物件，你若即个故事你听有，大概你今仔日经文，你就大概明白啦你就会明白这是一个真趣味咱的一世人，大部分的时间拢活伫，我们都是这样的思考的内底，牧师是经这段尔啦，使徒行传
15章即个尔，你若读头前搁读后壁，你就会知影讲，魔术即个故事，就将犹太人的一寡问题，拢解决。为什么？我们都是这样子啊，我们都是要这样子，这样子，这样子。所以传福音有的时阵就不一定是这样子啦，咱的教会历史学家拢认为，初代教会是当时的犹太教的一支而已啦。保罗信主以后，伫第9章20节，伊讲两边伫遮的会堂宣扬耶稣，宣传耶稣，讲伊是上帝的囝。21节，佮讲到所有听见保罗讲话的人，拢足戆硬惊奇啦。讲即个人，敢毋是要掠耶稣的信徒？哪会咧宣扬耶稣的话？11章19节，互咱嘛看到信徒，知影讲因将即个信息，甲咱传互犹太人。20到21节我用新译本来看但是另有一些塞浦路斯和古利奈的信徒到了安提阿，他们也向外邦人传讲有关主耶稣的福音，主的能力跟他们同在，有许许多多的人信了，归向主。福音甲传统犹太人，甲受到希腊罗马文化影响的外邦人，伫这所在相拄。外邦人开始认捌耶稣基督的福音，信徒被称作基督徒，咱拢知影，伫安提阿开始。初代教会虽然受到即个希律王的迫害，总是上帝的道理继续扩展，日渐兴旺。12章24节安尼描写。保罗甲巴拿巴因去塞浦路斯、比西底的安提阿、以哥念、罗斯德甲德比来传福音，足侪外邦人也对着保罗甲巴拿巴。犹太人看到即阵，心内充满怨妒，因辩驳保罗所讲的话，而且嘛侮辱伊。第13章的47节，安尼讲，因为主已经吩咐我们说，我已经指定你们做外邦人的光，要你们把拯救带到天涯海角。伫初代教会面对这种的情景，15章第1节，互咱看到伫安提阿，有人主张外邦人爱遵照摩西的法律，接受割礼，才会当得救。为着这个问题，保罗甲巴拿巴两个人甲因发生足激烈的争辩，所以大家就决定派保罗、巴拿巴甲当地教会几个人去耶路撒冷，使徒甲长老请示这件代志。伫耶路撒冷，当保罗大家报告上帝通过着因所做的一切的代志。第5节安尼讲。可是有些法利赛派的信徒站起来说，外邦人必须接受割礼，也必须遵守摩西的法律。这就是一个真重要的时刻啦，我们都是这样，对吧？你一定要接受割礼，所以我们都是这样。伫法利赛人较严格叫做撒买派，迄个时阵势力较大。另外一派叫希列派，后来成做即个主流，因对外邦人态度较宽松。为犹太人尊敬法利赛人，因为因遮法利赛人真敬虔，因嘛熟迄个对律法真熟，自然受到耶路撒冷教会的敬重。这使徒甲长老经过长时间的开会讨论辩论，彼得才起来讲话。第10到11节讲，既然这样，你们现在为什么要试探上帝，把我们的祖先和我们自己所挑不起的担子放在外邦信徒的肩膀上呢？这是不对的。我们相信，我们得救是借着主耶稣的恩典，是跟他们一样的。这是10节到11节新译本。大家点点听巴拿巴甲保罗的报告，上帝通过着因伫外邦人中间所行一切的新约技术。第19到21节，耶稣的小弟雅各
做着真明确的决定。雅各继续讲，照我的看法，我们不应该为难那些归向上帝的外邦人，我们应该写信吩咐他们，不可吃因祭过偶像而不洁净的食物，不可有淫乱的行为，不可吃热死的牲畜和血。因为自古以来，每逢安息日，在各会堂里都有人宣读摩西的法律，在各城里都有人宣扬他的教训。耶路撒冷会议会当讲决定外邦信徒因为外邦的信徒，所以广开这福音的大门，互初代的教会对犹太教的一致，普世性的宗教迈开关键性的一大步。耶路撒冷会议彼得智慧的发言，雅各慷慨的心胸，深度的看见，甲对圣灵的顺服，拆掉着这个犹太传统甲外邦信徒中间隔开的墙。如果迄个时阵的教会的领袖若坚持外邦人需要接受割礼，才会当并遵守摩西的法律，才会当得救。那呢，咱的教会历史一定会重写啦。你会当对使徒行传，你对头你搁甲看一摆。牧师今仔日所讲的，你记，这故事你若记会牢就好啊啦。迄个厕所，你会当去思考一个代志。因所得到的这个，就是初代使徒的智慧，甲因的看法。所以咱今仔日的经文，咱来思考2点头一项，唔好局限在自我为中心的框架。彼得的生活的背景，伊是存在伫一个犹太人应该遵守的条例甲印象，亲像行割礼、圣洁。外邦人无行割礼的传统，嘛无遵守食物的这个条例，甚至行为的顶头嘛无啥物准则啦。所以，互犹太人认为讲，这人是不洁净的。你有这种印象，互犹太人相信其他的民族是伫上帝的怜悯以外啦。所以，当时认真遵守律法的犹太人，伊当然无愿意甲外邦人往来，伊嘛袂接待这种的人客，甚至无甲无遵守律法的犹太人接触，无愿意到因兜来做人客。迄时的彼得，就是局限伫这种的框架。咱若看到第10章记载彼得传福音予哥尼流的过程，伊还未传以前，彼得伫中昼去到厝顶祈祷，伊伫遐嘛看见一个现象，看见天开，有一件物件落落来，块布，布的4角头白咧，来到地面上，地面上有6种的即个飞禽走兽出现伫伊的面前。有声音叫伊抬来食。咱伫利未记载章清楚记载以色列百姓有关食面的条例。在地上，犹太人会当食即个反刍，也是分体的动物，总是骆驼啦，也是兔仔，也是猪，都袂使食。所以彼得看到遐个动物，伊真自然就讲，伊从来毋捌食过即种粗俗无清气的物件。总是迄个声音叫伊讲，上帝所予伊清气的，你无得掠做粗俗。上帝认为洁净的，你不可当作污秽。安尼连续3摆，迄个物件就收转去天。第10章的17节描写到彼得正在猜疑，不知道所看见的异象是什么意思。这时候，哥尼流所差来的人已经到了西门的家，站在门外。后来，彼得甲哥尼流所派来人见面，也交代因伫遐过暝。这个时阵的彼得，应该已经明白异象所要表达的意义啦。所以，有的时阵，咱若看即节的经文，
你搁看较头前，还是看较后壁？检采对咱即个思考、信仰的内底会搁较清楚。伫咱的成长的过程，往往嘛是因为环境的造就，甲你身躯边的人，你的经验，就伫你的生命产生一寡具有的印象啦，你的印象，真济拢是安尼。一个人的观念甲反应，嘛是真容易受到即种具有的印象所影响，互咱真恶地改变原来的咱的行为模式。就亲像比得印度的厕所文化一样啦。传统有好有歹，你要有判断的智慧甲能力。我想这咱家己会当思考足济。咱的家庭妈妈也是爸爸若较爱食咸的咸菜恁兜就是往比较辣的食物迄边去发展啦。你若较无，就较袂这是食物件。迄个你的清茶嘛是共款，你的啥物货嘛共款。咱咧上班咧你的公司若规定你拢爱穿西装，你无穿西装开始你可能检采怪怪，总是你尾若无穿西装，你会感觉足奇怪的，总是你上班若无即个规定，你叫你讲定定穿西装出来，你嘛会感觉足碍叫的，我想用即个你的公司。咱有上班的，有咧落，你共款，你就会当去思考一下，因为迄是你的传统，你的背景。第二，咱需要突破不好的传统的框架，即阵的社会生活的方式甲产品，是即个观念不断突破的结果。虽然现代社会的现象无一定拢真好，不过至少比过去的生活较进步。我想咱应该足清楚的咱无论是年长的，也是较少年的即阵拢离不开手机嘛，对无？敢毋是安尼？手机大家拢一定有一支的啦，是安那？阿嬷若袂用手机当恁孙要找你伊袂甲你敲电话啦，敢毋是？有赖你会当看到即个孙，即阵伊无一定甲你住斗阵，伊可能住高雄，住倒位伫即种的过程内底，伊佫有无共款的使用法。你做阿嬷的人，做阿公的人，你若无即个物件，你嘛足忝的敢毋是？牧师。阮牧师娘是伫美国纽约啦所以若无赖咧，无赖是足忝的因为我是算讲，我们家是移民啦我还佫伫台湾安尼阮拢用即个赖咧处理咧一寡代志，要安怎迄落所以这手机真正是真重要检采咱。一般来讲，无一定啦阮是视讯是足重要视讯咱一般来讲，你有手机可能就是用来用讲话，恁足罕咧用视讯，敢有人定定用视讯？足少你的孙仔若住伫南部，还是讲迄落检采你会当用，你着用较会着所以我咧讲的就是讲，有的物件就是安尼。有的人咧处理，伊检采就是处理到这地步。当然有较少年的，因会处理整个手机你买车票，还是你咧创啥，完全拢由那个手机支付，这个是另外另外的一个
一个代志啊。所以你个手机啊，你若无炸出来，阮有长老是安尼，伊拢用手机啊处理，所以伊迄工手机啊若袂记你炸出来，伊讲就敢若甲外口就拢完全无法度联络安尼，一直爱甲转去找着伊个手机啊。所以这是传统甲迄个佫无共款。啊，伫古早的中国有迄个妇女爱绑小脚，即种的情形，若无方便嘛，损害着健康，嘛没有人性的做法。总是迄个时阵是以男性的思想做中心，强调就是安尼。现在咱强调男女平等，所以相信咱无人无一个女性想要搁绑小脚啦。古早咱要出门，拢是行路。除了你有钱，也是做官的，可能坐轿甲马车，总是机车甲迄个汽车、火车的发明，高速公路、高铁，互咱的出门足方便。要去较倒位，像讲咱若要去高雄，差不多大部分的人伊拢要坐高铁的，是安那？或者会早去，永暗也转来。这是一个情形，真少讲你用坐火车自强号上紧的，即阵的普悠玛爱3点外钟的款，3个多小时，普悠玛最快的停无几站上紧的，对高雄甲台北大概嘛要3点外钟，当然甲高铁也袂比咧。所以你若永远拢是我们都是这样，你有知影生活无？伫咱即个现代，你会当去思考。所以有诶时阵，咱嘛会爱感谢设计汽车，也是发明汽车诶即种诶发明。电诶发明大大改善咱人类生活诶方式。咱伫顶礼拜但系迄风台起来，对台湾上大的影响就是家己台南，电火条倒落去，有个人一礼拜也无电，伊的影响检采毋是亲像咱所想的安尼，毋是亲像咱所想的安尼，因为即阵无电，你完全无在处理物件，咱兜的迄个热水器。咱毋知捌注意到无？咱兜的热水器，县区的，以前用一个电池对无？即阵新的你若停电，你就免用啦，无烧水啦。讲是方便，总是想的咧，想看觅咧啦想看觅咧，会当做参考啦想看觅。你就会知影讲，愈进步，规尾就是你爱挖靠电。你若无电，连水都拍袂起恁兜的迄个厝尾顶的迄个水塔。牧师伫2003年我有去，因为阮台湾教会有马拉维短宣队，所以我有去啦我有去马拉维，嘛有去参观因的迄个病院，喺病院内底有袂少即个囡仔烫伤，啥物烫伤？因迄个时阵有诶有电，所以你伫路边，你经过迄个路诶看，即间有电火，迄间暗暗，还有迄个煤油灯。即边有迄落，你诶街嘛有一段有电火，有一段可能就无路灯啦所以你无电火，你点迄个煤油灯，囡仔若真，是讲因安怎？迄个煤油灯若倒落来，拄去烧着即个囡仔，拢会烫伤啦烫伤。即个烫伤。伫因迄个所在，
是真大的问题。然后迄个所在抑个一个问题就是疟疾，疟疾。检测咱有人嘛捌看过迄个报道，即摆全世界上界大的第一名的杀手，检测咱毋捌去想过，就是疟蚊。疟蚊疟蚊伫非洲一年袂少人死去，袂少人死去，疟疾。牧师2003年，其实我去的时，我嘛较无了解，因去以前拢爱食迄个奎宁，牧师无食，我迄阵抑搁咧上班，无食的时，阮内底有人着疟疾，护士，伊是护士，有着疟疾。阮迄阵6月去的，你若要去非洲，你爱6月、7月，是安那？咱夏天因啥？冬天，因是冬天，南半球是冬天，所以你一定爱咱的热天，因的寒天去，较无网，较无网。我嘛有发现，因的网敢若无像咱下雨安尼，这个牧师嘛有对啦，我有对哦，因为我要离开工，我的迄个小腿肚已经发冷啊，发冷啊，伊是忽冷忽热，然后会有其他的，所以我甲医官迄阵马拉维甲咱抑个有帮教，我讲医官我好像疟疾哦，因为我的小腿肚已经冷了，医官摕一排药啊安尼，2颗、1颗，安尼几颗8颗，8粒药啊就会当治疗，总是即个物件伫非洲。就是较无即种的药啊安尼，真正有影，所以迄天离开，第2天去伫南非的时间若到，你就开始怪怪你如果食2粒，安尼5天你就会好。这是嘛是一个真大的经验啦所以咱伫咱的人生内底有伊的进步的一面，咱要安怎去使用即个物件？帮助咱家己这是除了咱的生活，除了咱的迄个信用也好，敢若亲像讲有的教会有敬拜赞美，对无？这敬拜赞美有时要推动的时，有的较年长的信徒的讲这哪会安尼？弄过迄落哟总是即摆袂啊啦，即摆袂啊，大概20年前，也是搁较早，有开始即个部分的时，就有即种的问题，有即种的问题。我想这拢是会对着即种的进步，对着即种的进步，咧进步啦，后来，牧师嘛搁问恁啦，犹太人有啉可口，有啉可乐无？有无？有啦。好，伫当时的犹太教有可乐无？无嘛无哦。我啥会知影？因为一边对澳洲要坐飞机转来，拄仔伫飞机顶看到迄囡仔顶头一个小西瓜，我讲迄叫小西瓜皮藏咧。我就知影讲迄犹太人嘛，咱若有去过以色列，就知影。我甲问讲，恁的迄个可乐会啉咧无？迄囡仔甲我应讲会。咱全世界大概较出名就是可口甲迄个百事可乐嘛我袂记你倒一排啦为虾米？因爱去认证。伊嘛爱去认证，无，即摆犹太人有可乐通啉无？嘛无可能啊，因为我们都是这样子嘛，以前没有可乐嘛，所以这嘛是一个真进步，因慢慢爱去面对的代志，面对的代志。
包括咱的洗衣机，解决以前讲摕去溪仔边，咱即阵台北市有几条溪通互你去洗，你讲啊？无啊嘛吼，所以这是一个无共款的电脑、手机啊，你真正去甲使用的时，咱会方便着咱的生活。传统毋是要废除，总是你爱突破，毋是要互咱诚做真理的读爱。所以彼得伫约翰意上，主3摆对伊讲话，犹原袂当互彼得的改变原来的观念，可见人的偏见、印象甲传统的观念，其实是真歹去突破啦。后来是哥尼流的罗卜会出现，邀请彼得去哥尼流的厝，伫即种情形下面，才互彼得传福音的观念会得到突破甲改变，明白上帝意向甲旨意。毋是干那愿意将福音传互犹太人，伊嘛包括外邦人。所以25节，安尼讲，彼得刚要进去，哥尼流上前匍匐在他脚前拜他。一个罗马的军人会被统治民族的平民彼得来安尼卑微迫败，实在是无简单。嘛会当看到哥尼流对上帝的敬畏，伊毋是半桶水的信仰，伊的信心会当受到考验。伊领受的意象突破伊的印象，伊的意象突破他的印象，增强伊的信仰。所以上帝特别安排即场犹太人甲外邦人的见面。要互哥尼流甲彼得三拄，诚做宣告历史中所看会到的记号。这是使徒行传较头前。所以彼得伊伫即个耶路撒冷会议，甲伫即个内底，伊所表现出来，其实因着已经拢有改变，伫使徒也无想着要安怎承接即个使命。要安怎扩展宣教的时间？上帝计划已经进行伫各个族群。使徒行传介绍哥尼流的事迹，互彼得看到上帝普世拯救的计划。所以彼得伫耶路撒冷会议中间讲出正确的话，伊的发言表明彼得已经突破，嘛改变伊原来犹太律法的观念。2000年后的即阵，咱搁较应该清楚传福音互人的重要性。伫世界顶面每一个基督徒拢是领受者，其实嘛是分享者，嘛是分享者。弟兄姊妹，咱拢是基督徒，咱的生活有因为信仰带来观念的突破甲改变。个人的灵命甲教会的改变嘛是安尼，事实上嘛无可能原地踏步啦，有个人检采嘛无一定想要进步，无一定想要改变，嘛会拢会讲，我们都是这样子的，就是安尼尔，有的时阵对无对啦，我们都是这样子嘛。咱就受到很多的限制，受到很多的限制，咱安尼会阻碍着。阮庄脚教会特别，我拄仔甲咱的长老咧分享，即摆毋是通宵出名，通宵的顶站叫做新埔，新埔佮去哩迄站叫做白沙屯。讲到白沙屯，你想到啥？绕境。对无？你看到迄个，阮是会拄着伊转来，阮伊要出门的，阮拢袂去拄啦，因为伊拢半暝啊，要转来时你敢若看规个阮的通宵迄地区甲迄落今年讲休伫迄个通宵镇公所，我想要去图书馆
看一下报纸吼，阮咧隔壁阿讲，无输你用行路诶，我啥都爱行路啊，一块啊尔，几百公尺。吼，图书馆伫爱经过通霄镇公所，伊讲你行袂过啦，我啥人行袂过？啊有影我真正行到阮诶巷仔口，哇，迄车塌架呢吼，所以我就看看我有影行袂过，啊你就知影讲，伊迄个，我这坐海线诶吼，以前也无感觉，还没有感觉，这2、3年。这2、3年，无论你是我对台北要转去通霄，还是通霄要转来台北，你伫白沙屯吼，迄站，迄无介大站嘛吼。白沙屯好像没有自强号，通霄有自强号，伊会停落来。白沙屯没有，但是你区间车伊拢会停，你拢看会到，一定有一群人冲落去，搁一群人对月台搁爬倒起来，啊，你就知影讲白沙屯的影响。所以我甲阮的会友讲，阮的会友嘛有感觉，伊讲牧师确实咱爱宣告啊，我们通霄是第一道的关卡，因为白沙屯往南通霄教会是第一个啊，阮已经110年的历史，小小的长不起来，哦啊，如果要讲。我做牧师嘛，足见笑，哦，真的很惭愧。我是通霄教会第2任牧师，110年当中的第2任。啊，你就知影讲通霄是什么样子？我是通霄教会待最久的牧师，15年7个月。哦，往前的那一位是6年半的样子。哦。啊，传道啊，有位了啊，当然嘛有，最主要是有一位在地的长老，几十年前，伊原来伫遐真认真传福音，确实真认真。啊，伊做主托传道，中会甲讲啊，你做主托传道的2、3，伊就安尼，就做20、30年安尼吼。啊，通霄教会也有神迹啦吼。迄个长老一杯水，伫倒刷。啊，你可能有破病，啉落会好。好2个反应，好的人留咧教会，好的人随离开教会，因为啥呐？不需要你。哦，这是阮拄着的，所以，咱会当为着通霄教会啦，检查你毋捌去过，哦，会当为通霄教会来祈祷，哦，因为咱西湖比通霄较进步了吼，人数也多一点，哦，啊，空间我们那里是一间细间，拄仔我有互迄个看一下，吼，迄个阮有装监视器，所以牧师去到倒位吼，拍开就随看会到今仔礼拜几个，哦，啊，这是阮有影有较进步，阮嘛是安尼现看就知影，哦，啊，注意到几个、3几个安尼。啊，你会当为阮祈祷啦，吼，为阮祈祷就好啊啦，吼，因为这是上重要的，吼，上重要的。啊，咱遮台北宣教无一定较简单，吼，虽然出面头尾原来真好，总是也没有那么简单。啊，不管如何，咱真正需要传福音啦，吼，阮的内底有人真坚持传福音，所以伊有伊的想法，伊有伊的，阮嘛有。讨论过吼，啊，阮会对即摆会对一寡较无来遐先来啊，逐个练道路一个安尼。我想这是一个重点啦吼，一个重点。啊，伫咱的即个人生吼，包括牧师今仔日是文字施工来啦吼，无即个代志啊，大概嘛袂来。哦，啊！伫即个过程内底，咱嘛会当搁一摆来思考，咱的文字施工，咱的即个代志，其实教会广播社做真好的工。咱的更新分无完的，咱要安怎处理？哦，我想这嘛是搁一个代志。啊，点菜，你的
你的迄个教会公布，我嘛毋知影有几个人会摕转去看吼。你嘛当看卖一个，迄个新眼光，阮祈祷会是用新眼光啦吼。就反正伊嘛有咱也免搁买必了的是伫即个奉献主日做一个奉献安尼。牧师真欢喜啦会当利用即个机会来到咱教会嘛甲大家分享，甲大家熟悉。请咱三甲额头来祈祷。感谢特别上帝，你听阮，嘛竞选阮成做你宝贝的囝儿。你也通过今仔日的经文，搁一摆用彼得伫耶路撒冷会议内面的发言，提醒阮爱有正确的宣教的观念，来思考家己信仰的内涵，嘛认真来祈求，也领受上帝予每一位信徒的意向，毋但改变家己的灵命。也成做一位愿意传福音予人的信徒，也互阮的教会也会当慢慢复兴。通过着遮的思考甲关心，也互阮来思考阮每一位甲天父的关系。阮安尼祈祷，拢是奉主耶稣基督圣名恳求，阿门。咱感谢牧师的勉励，咱即台一代上帝话，咱来唱圣诗623首，圣诗623，透到天堂永活所在，即门即路会壁界，门内路上无真侪人，爱入艰难，少行到头。请咱起立来吟全首。咱来奉献，来请义节执事甲邱美执事来书献。请咱来吟奉献的诗380首。No
即条咱来报告，咱来掀开招报。第一点，咱今仔日是文字事工奉献主日，感谢新竹中会退休地银河牧师代表台湾教会广播社前来本会请安报告。本会牧师今仔日也代表前往社后教会，容我代表咱教会甲陈牧师来说一声。咱第二项本年度野外礼拜配合教会设教40周年扩大举行，伫8月初10日前往宜兰头城 YWCA 天头营举行。当日上午8点半伫教会坐辕车前往，并下晡到宜兰景点。一当晚餐后才转来，咱8点半进前要倒转来到内湖。第三，咱最近有流行感冒加新冠肺炎严重，咱也佮大家做好防疫。建议有感冒症头加抵抗力较差的兄弟，会当聚会时该当戴口罩第四，咱拜五暗7点半，查经聚会采用每周新眼光为教材请兄弟甲姊妹踊跃出席这咱甲同小大会同款，我们都是这样的，真欢喜来，第五，咱需要牧师探访，甲希望安排家庭礼拜兄弟姊妹，请甲牧师甲中职讲来安排。第六点，咱后礼拜的主日礼拜的题目经文启用圣诗甲金句，才咱家己来看咱来看倒屏聚会，咱主日是上午10点，圣歌队是8点45，咱拜五暗有新眼光查经咱即礼拜是歌罗西书第2章60到15节，以基督耶稣的性命中心。咱拜六有插画班每个月有一遍。咱来看咱本周的事项咱招待是宴庆节，甲罗长老插花是秋妹执事，清扫是社保节。咱后礼拜讲道叶牧师、师会杨长老、苏琴义节执事领唱，杨长老苏宪、民兵执事甲秋妹执事。咱招待是邦西乡甲春英节，插花春梅张春梅老师清扫秋妹。咱顶礼拜的人数甲奉献，请咱家己来看，有错误请提出过价订正。即是咱来看正评的本周的金句正评下骹，咱要读的是《使徒行传》15章第8节，我先读一遍咱才来台语读2遍，华语读一遍。佮别人的心的上帝，甲因做干净，用圣神想使因亲像想使咱一样请。佮别人的心的上帝，甲因做干净，用圣神想使因亲像想使咱一样。佮别人的心的上帝，甲因做干净，用圣神使因亲像想使咱一样。知道人心的神也为他们做了见证，圣灵给他们，正如给我们一样。使徒行传15章到8节。即咱伊完这里咱讲述互相来请安咱即点要来吟上营402首，上营下咱要请牧师甲咱祝祷402，伫圣诗402首，咱要唱2遍。恳求主，你引带我脚步，若无我毋敢家己来行。恳求你甲我大过保护，假使我言行谦卑死正，助我逐日遵守你诫命，互我伫你黑暗中做光灯，挑找引带失迷人。这是我人生迫切愿望。咱来唱2遍，请起立。
我人生的前往。愿主耶稣基督的恩典、上帝的疼痛、圣神的相通，甲恁众人伫地，对这条直到永世代无尽。阿门。